大家好，我是贾医生。感冒咳嗽了以后该怎么办呢？今天呢就给大家介绍几种调理这种感冒咳嗽的几个中成药。针对这种咳嗽它实际上是分好多种情况的有些人有可能是风寒也有一些人可能是风热也有可能是燥咳。那么我们根据这种不同的病症来说，要选择适合自己的这一些中成药。首先呢，我们来说第一种就是风寒咳嗽。风寒咳嗽的话，它往往是这种伴有这种风寒感冒的一些症状，比如说流清鼻涕，然后呢口不干口不渴，头痛肌肉乏力等等这些风寒感冒的一些症状。如果看这个患者此时的舌苔的话，这个苔呢往往是这种薄白的一个苔，而且这个风寒咳嗽的话，往往病程的时间比较短，因为这个时间长了以后它很容易就从这个风寒咳嗽转化为风热咳嗽。那么针对这种风寒咳嗽的话我们可以用上这个通宣理肺丸，或者是风寒咳嗽颗粒。第二种咳嗽呢，就是叫风热咳嗽。风热咳嗽的话，它有可能是从这个风寒咳嗽郁而化热转化为风热咳嗽的，也有可能我们感受的就是这种风热之邪所导致的这种风热咳嗽。那么这种呢，往往有一些热症的表现比如说流黄鼻涕发热口干咽干口苦小便黄。如果这个时候去看舌苔的话，舌苔呢它有可能是一个薄白苔也有可能出现这个有一些痰呢是黄色的这些表现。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选择感冒止咳颗粒或者是羚羊清肺丸、双黄连口服液来针对这种风热咳嗽。第三种咳嗽呢是叫燥热咳嗽，叫燥咳。燥咳这种咳嗽的表现呢，就是一般来说属于这种干咳，痰呢没有或者是比较少量的痰。有些时候呢咳得重的时候呢，有可能会咳出一些血来，这种燥咳。而且这种燥咳在秋冬季节这种燥邪当令的时候呢，一般出现的比较多。那么针对这种燥咳的话，我们可以选择这个养阴清肺丸，或者是蜜炼枇杷膏这些呢可以使用的。第四种咳嗽呢，就是痰热咳嗽。痰热咳嗽的话，一般呢就表现为这种咳嗽的时候痰的量呢比较多，而且呢颜色呢比较黄，甚至呢有可能会出现这种痰多有腥臭这些味道的一些表现。当然了，也有一些这种热症的表现，比如说口干口渴小便黄。那么舌苔的话，有可能是一个黄腻的苔，这样一个苔象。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选择橘红丸或者是清肺化痰丸，或者是鲜竹沥对症呢来进行治疗。第五种咳嗽呢，就是这种痰湿咳嗽。痰湿咳嗽跟刚才我们讲的这种痰热咳嗽，它最典型的一个不同点呢，就是它的热症不明显表现为这种咳嗽虽然说痰比较多，但是呢这个痰的颜色呢是白色的，感觉吐也吐不尽。这个时候呢就是这种痰湿的咳嗽。针对这种痰湿的咳嗽的话，我们可以选择2层丸来进行治疗。